为了纪念二战欧洲战场的胜利，当地时间8号，美国首都华盛顿将会举行二战飞机飞行表演。近百架二战时期的美军飞机呢，是以距离地面大约300米的高度，从美国国会山以及白宫上空飞过。那么在日前呢，本台记者是探访了这些美国在二战期间曾经使用过的军用飞机。来看一下本台记者从前方发回的报道。作为二战期间的主战机种之一，轰炸机不仅是各国交战的主要航空兵器，也是盟军战胜德日法西斯的重要利器。自1914年轰炸机首次投入实战至今，已经有上百年的历史。有数据显示，从1943年起，英美联合执行对德轰炸次数就有40多万次。1945年8月，美军 B-29 重型轰炸机分别在日本广岛和长崎投下原子弹。我现在就是在美军 B-29 重型轰炸机的机舱内，这款轰炸机的整个机身长度大约是在30米左右，最大的载弹量约为9吨。当时在二战期间，这款轰炸机也是美军在亚洲战场上的主力战略轰炸机。据统计，美军 B-29 轰炸机总生产量约为4000架左右。二战结束以后 ,B-29 仍然服役了一段时间，最后在20世纪60年代才完全退役。目前眼前的这架 B-29 轰炸机是二战结束70年后美国唯一一架可以服役的 B-29 重型轰炸机。在 B-29 重型轰炸机的机舱内部，我们可以看到整个空间相对来讲还是比较大的，基本上呢它可以乘坐6名工作人员，其中呢包括2名飞行员，1名操纵重型轰炸机瞄准器的工作人员。当时呢这款轰炸机的一个最大的亮点呢，就是它采用了加压机舱、中央火控以及遥控机枪等系统。与此同时 ,B-17 和 B-24 重型轰炸机也在二战中发挥了重要作用，曾分别对德国投下大量炸弹，参与了对汉堡、柏林、法兰克福等重要地区的轰炸战役。相比较 B-29 重型轰炸机来说， B-17 和 B-24 重型轰炸机从体积上来说相对小了一些。当时在二战期间，这两款轰炸机主要被美军用在欧洲战场，成为对德国进行大规模战略轰炸的主力。此外，绰号为野马的 P-51 战斗机也是美军在二战期间频繁使用的战斗机机种之一。有数据显示，二战期间在欧洲战场 P-51 战斗机出动约13万架次，投弹近6000吨，击落敌机约5000架。在 P-51 战斗机的驾驶舱内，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只能乘坐1名飞行员。那么由于这架飞机已经有70多年的历史了，所以说当时并没有任何的空调设施。那么如果在天气比较晴朗的情况下进行飞行的话，那么飞行员也会感到非常的闷热的。作为此次华盛顿纪念二战胜利飞行表演的飞行员，布莱德告诉我们，二战期间尽管美军有 B-29、B-17 轰炸机，但是由于没有足够的战斗机掩护，因此盟军在轰炸初期仍遭受到重大损耗，而 P-51 战斗机则给重型轰炸机提供了有效的护航行动。Plus, with extra fuel tanks on it, it had the range to go in and fight above the bombers or protect the bombers, and then come back out with the bombers. Prior to the development of the Mustang, the fighters turned around at the border, basically, and the bombers went in unescorted, and so the loss rate for the bombers was very high before this airplane.